各位观众老爷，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8月19日，我是白鹿，欢迎收看今天的白鹿矿业报告。从今年4月白鹿矿业报告开始更新以来，Handshake 就是白鹿一直支持的区块链项目，虽然中途也碰上了蜂鸟战神 H1 矿机暴死等事件，但总的来说，Handshake 的发展还很快，价格表现也不错。从7月底到现在，价格已经翻倍，当然这不能作为投资建议，因为现在毕竟是牛市，拉盘吸引人气是很常规的操作，我其实认为它大概率还会跌回去。今天的文章是白鹿在7月14日翻译自一个 Handshake 粉丝站 Namesake 的一篇文章。从2012年开始，大公司就可以申请自己的顶级域名，比如 .brand，但要成为顶级域名的拥有者和运营者，需要花费几十万美元以及数年的时间。五个月前的今天，2月14日，Handshake 的顶级域名开始在 Namespace 上拍卖，几乎消除了这些障碍。有了 Handshake， 任何人都可以在几周内成为几乎所有单词、短语、符号，甚至表情符号的域名拥有者。例如，我想买一个域名来销售 Handshake 周边商品，但 onezerooneDomains.com 上我首选的 HNS 的 Art 要价超过1300美元。我看到 HNS Art 在 Namespace 上可以拍卖，于是开始了为期五天的公开拍卖，出价250 HNS。所以从开始到结束，我在两周多一点的时间里获得了 HNS.art， 这相当于一个区块链版本的 .com， 这使我能够基于此建立几乎无限多的地址，比如 ship.hnsart， 以低廉的价格赢得了一个数字不动产的宇宙，建立一个网络店铺。每每想到这一点，我都会微笑，尽管这很了不起，但也是有限制的。像 .com 和 .org 这样的传统顶级域名已经被封锁，以使 Handshake 与现有的互联网兼容。 Alexa 排名前十万条网站条目也同样被保留，以确保他们的合法所有者能够认领他们。事实上，他们这样做会得到一些 HNS 做奖励。目前你还需要 NextDNS 来访问 Handshake 域名，是他们像传统域名一样工作的浏览器支持工作正在进行中。品牌商使用 Handshake 将有助于加快这一过程，提高大家域名的价值，因此早期进入 Handshake 生态非常有利。听起来不错，但 Handshake 到底能解决什么问题呢？一言以蔽之，中心化。就像地契登记管理一个地理区域内的土地所有权一样，确定谁拥有什么，以及核实证明文件以防止欺诈。互联网的根区是存储 TLD 所有权的地方，目前由 ICANN 这个单一组织控制和管理互联网根区。如此关键的基础设施的中心化，可以创造完美的腐败条件。最近，有人试图将 .org 出售给一家私募股权公司，这引起了争议。在公众的强烈抗议后，ICANN 阻止了这次出售，并强调了他们对域名的绝对控制。同样，鉴于证书颁发机构的安全漏洞，证书颁发机构的相对中心化也成了问题，损害了互联网本身的安全。中心化还导致了 TLD 的人为稀缺。在2月份之前，拥有一个顶级域名意味着等待 ICANN 接受申请，向他们支付 18.5 万美元的申请费，等待数年的批准，然后再向他们支付25000美元的年费。
这些准入壁垒成功的使 TLD 的所有权在很大程度上无法实现，导致互联网的安全性、创造性和公平性降低。 Handshake 让中心化过时，目前的跟区和证书机构将被一个分布式的网络所取代，节点集体验证网络中的交易环节或区块，一旦某一特定区块内的事件在整个网络中得到确认，就会达成共识，该交易区块就会添加到区块链上，它的副本会在全世界实时更新。这就是无需许可的区块链的本质，一个公开账本，详细记录了事件的顺序，独立贡献者组成的去中心化网络进行透明验证，并在网络上向全世界播发发生了什么事、什么时候发生的，以及谁拥有什么的共识。我怎么知道 HNS 不会在一年内消失呢？作为一个虚拟货币和区块链项目， Handshake 会一直存在，与任何新兴技术行业一样，乘着区块链这个热词的东风，区块链领域也出现了一些不必要的甚至是欺诈性的项目。不过根据德勤的2020年区块链调查，人们对该领域的兴趣仍在增长，最初对区块链有诱性的疑虑正在消退，因为商业领袖们正将其视为组织创新的部分，因此他们正在以更有意义和更有型的方式将资金和资源投入到该技术。以下几个因素将 Handshake 与其他之前尝试重塑域名协议的项目区分开来。公平分配，最显著的区别是 Handshake 初始供应量的整整 70%， 完全稀释后的 47%已经空投给了开源软件开发者，为那些有技能开发这个新平台的人提供激励和资源，是启动生态系统的绝佳方式。此外，从以前的项目中吸取教训，从2020年2月14日开始，域名将在52周的时间内发布，以增加公平分配的概率。通证抗通胀，20.4 亿 HNS 的供应量是固定的，当拍卖中标的人付款时，这笔付款就被网络销毁了，这就产生了一种抗通胀效应。随着时间的推移，供应量减少， HNS 价值会增加，这鼓励持有者长期参与 Handshake 生态。销毁的内在动机，长期以来用于投机一直是比特币的诟病，毕竟如果你相信你的货币会大幅度增值，你为什么要花掉它呢？这又会破坏整个货币的网络效用。为了说明这一点，未被动用的比特币大约占到当前产量的 60%。 HNS 的效用就是竞价域名，如果人们不竞拍域名，烧掉 HNS， 货币的价值就会保持相对较低的水平，长期参与的动力就会减少。然而如果这些域名被巧妙地开发和使用，它们的价值可能会明显高于它们所花费的代币，甚至这是考虑到 HNS 价值的增长前提下。熟练开发和配置网站会吸引更多的用户，并通过网络效应增加 HNS 的价值，这使得花费 HNS 比持有 HNS 更有价值，特别是对于持有大部分 HNS 的开发者来说。去中心化，与一些中心化和闭源的区块链项目不同， Handshake 是去中心化和开源的，没人或实体能操纵它。相比之下，一个中心化项目可以因为任意原因而突然单方面关闭，为了让项目失败，围绕 Handshake 的国际社区需要同时一致放弃与他们有强烈情感联系、投入无数时间的东西。对于 Handshake 来说，这几乎是不可能的。那么这一切意味着什么呢？这意味着资产所有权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容易获得，互联网即将迎来创造性的复兴。如果你是一位行业领导者， Handshake 不仅仅是一个优雅的域名或新颖的品牌体验，它是一个机会，通过对互联网安全、创意和公平的承诺来展示你与你所服务的客户的团结。在这个分裂和不确定性的时代，
拥有一个可以自由表达自己的社区是非常强大的。社区和网站建立在 Handshake 上，表明您支持这一事业。我将永远记得我第一次了解 Handshake 的时刻，我明白了它的意义，不仅仅是对我和我的家人，而是对整个互联网。如果你是一位自由职业者、业余爱好者，甚至只是觉得拥有自己的域名是很酷的人， Handshake 是一个充满可能性的多元宇宙。如果你有成长的心态和创业的精神，我相信它可以改变你的生活。我期待着在社区里看到你的身影，欢迎你加入 Handshake。 如果您觉得白鹿的视频拍得还不错的话，希望能给我一键三连，实在不行就点个赞吧。我们下次再见。